今天的比赛呢，一个小时。那写完的时候要落款啊，如果你不知道怎么落款，至少把你的名字写上去。一开始他不没有很喜欢写书法，但是后来开始接触以后，他自己会去比较，他会想要让自己写得更好，会有自我要求。写书法不错，能让孩子比较定性。感谢这个大盾杯的一个比赛，因为在这几次的大盾杯他的成绩都还不错，所以呢他就更加强化了他想要学习书法的心。学了书法之后，我变得更沉着稳重，回家都会想要练习书法，比较没有那么爱玩。我觉得比赛的成绩可以让我增加荣誉感，我会好好努力。专注力跟稳定性会有差，我看一些比较大的小朋友，他写一整天他都不很累。为了荣誉，自己就会比较努力一点去练习。他可以坐在书桌前坐很长一段时间，很专注。我想要得名，所以我很紧张，因为我练习了很久了，所以我不想要让辛苦而白费掉。学习书法三年，书法对我也是一个兴趣，得名就很有成就。就是像过年的时候，家里的春联都是我写的，然后就是写的蛮有成就感的，然后就获得很多家人的称赞。一刚开始就是让他可以更静下心来，然后可以完成一幅好的作品。那因为我自己之前也有学，所以我想说，哎，女儿说不定也可以试看看这样子。是我来台中当志工以后，哎，发现有很多小学生的书法比赛，给小学生是一种鼓励。今天有其他的单位来借镜，来看看我们是怎么来办这个书法杯的，我们也觉得很骄傲。让我们的文化能够传承下去，只要把棒子交下去，都会更好。